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游哥。这是一台小米的室内摄像机3云台版500万像素的。不好意思，今天有点打嗝。现在呢是通电不开机，已经通电了，然后15伏，它的电流呢只有16或者是几，这个是完全是不够开机的，而且它的指示灯是不亮的。那我们拆开研究一下，看是哪里有问题，能不能修好。撕开底部的这个防滑胶圈啊，可以看到有4颗螺丝。好的，这个底盖就拿掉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一直在打嗝，这一上午。可以看到它这个尾叉这边是有腐蚀的啊，那问题可能是出在这个尾叉上面。看一下正面倒是没什么问题，但是这个地方是有轻微腐蚀的，然后可以看到这个里面是有腐蚀的。好的，我找了一个同款的这个尾叉小板，我们更换一下，试一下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然后接上电，可以看到电流上去了，而且指示灯亮了。开机了，它在自检。我们将它重置一下。重置成功，正在启动，请稍后。请用手机扫描机身标签上的二维码进入配置界面，等待连接。等待连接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尝试将它绑定一下。无线网络连接成功，账号绑定成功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已经绑定好了，功能一切正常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将它组装起来。好的，这个维修太简单了啊，咱们再修一台。这一台的话是小米摄像头的2K 云台版，它好像是300万像素，2K 的分辨率。这个接口不一样，换根线。通电的话，指示灯是亮的。我们看一下电流，电流卡在大概是170-180左右，上不去。160、170。这个咱们这种卡黄灯的啊，可以优先尝试刷机一下，有的时候刷机就可以刷好。好的，我们先断掉电源，将装有刷机包的内存卡给它装进去。安装到位之后，我们现在通电。刷机过程大概是3分钟。电流有变化了，我们观察一下。哎，它自检了，启动了。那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这个就是它的系统坏了，大多时间是它在更新系统的时候可能断电了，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原因会导致它这个系统坏掉，然后就不开机了。一般的症状是卡黄灯，可以刷机来试一下。如果刷机解决不了，那可能就是主板问题。现在已经闪蓝灯了，我们重置试一下。重置成功，正在启动，请稍后。好的，现在有语音提示了。请用手机扫描机身标签上的二维码进入配置界面，等待连接。这个是不支持5G WiFi 的啊，这个要选择2.4G WiFi。连接中，请稍后。无线网络连接成功，
账号绑定成功。好的，绑定成功了。好的，没问题。那这个咱们也修好了啊。今天非常幸运啊，2台的摄像头的话，故障都不是特别难，很简单就修好了。然后3云台版的话，它是尾插那边腐蚀了，因为我这边暂时没有这个接口啊，我就没有进行更换。这回头应该是更换一个尾插就能解决问题。还好呢，我有原装的这个小板，直接更换就可以了。然后这台就更简单了，它是系统问题，进行一个刷机就能解决了。好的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最后。今天确实一直在打嗝，表达上不是特别好，非常抱歉。那我是勇哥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